欢迎各位来到今天的战略分析会议。我们今天要探讨的是 Erken CNC 在土耳其高阶工具机市场的布局。从封面的营运解释来看，这显然不只是一次简单的市场报告。我们该如何解读这份蓝图的核心意义？没错 ，Erken CNC 正处于一个关键的转型期。我们今天的讨论将围绕3大支柱。首先是从传统销售到智慧制造的营运转型洞察，其次是与量贩型对手区隔的竞争者对撞分析，最后我们必须严肃面对目前的地缘政治合规挑战。这份蓝图将揭示我们如何在波动的市场中建立起难以撼动的竞争护城河。简报提到 Erken 已经深耕了20年，但现在强调要从单机销售转向智慧工厂解决方案。这种进化的实质内容是什么？对客户的价值在哪里？过去的模式只是单纯的买卖机台与售后维修，这种低附加价值的模式已经无法满足当前的航太、军工与精密模具市场。我们现在提供的进化模式核心在于导入自动化上下料System 3R 托盘系统，以及最重要的交钥匙工程 Turnkey 工程。这意味着客户买的不只是机器，而是我们帮他调教好、试切削完成，并能立即投入量产的整套生产力。土耳其里拉 TRY 的剧烈贬值是所有进口商的噩梦。Erken 提到的欧洲顶规与台湾精品双轨策略，真的能抵御这种总体经济风险吗？这是我们非常自豪的对冲策略。我们用瑞士 GF 和奥地利 EMO 来建立顶端防线，锁定预算充足的军工与航太客户，获取高毛利。而在欧元设备因为汇率变得高不可攀时，我们的中间主力台湾精品工具机就成了稳定公司现金流的强大缓冲。台湾机台具备极高的投资回报率 ROI， 能精准拦截那些重视成本效益的中大型制造商。既然台湾品牌是中间主力，我们是如何选择合作对象的？这些品牌在实际制程中扮演什么角色？我们精选了4个品牌来填补完整的制程缺口。首先是 Gen Tiger， 负责高速与大型模具的高难度切削 ，Leadwell 则是量产泛用的车席副主力。针对高温合金等难切削材质，我们有襄阳的特规放电加工。最后 Equip Top 的平密膜床负责最后1里路的表面处理。这4象限接力，让客户在 Erken 就能完成一站式的平密加工布局。您提到透过台湾设备省下的预算可以转向自动化，这对 Erken 的营收结构有什么具体的改变？这是一个利润极大化的飞轮。客户透过采购高性价比的台湾设备省下初期资本，我们引导他们将这笔钱投入自动化升级，例如机械手臂和托盘交换系统。对 Erken 来说，这不仅提升了单一专案的客单价，更创造了长期且高毛利的服务型营收，例如长期的预防性保养合约，将客户与我们深度绑定。很多公司都在谈自动化，但往往依赖外包。Erken 如何确保自己的自动化设备具备竞争优势？我们的核心优势在于无外部依赖。Erken 拥有内部的专案工程团队，从 PLC 逻辑转卸到专用夹制具设计，到 Workshop Manager 软体整合，全部由我们自己完成。这意味着客户只需要面对一个售后窗口，就能处理从硬体，例如 Alex Tech 车床或新萨瓦加工机，到软体的一切问题。这就是我们所谓的自动化战斗力。市场上还有像 Vaten CNC 这样的对手，他们以现货库存和低价著称。Erken 要如何跟他们竞争？这就是价值取短与规模取短的两极化对决。Vaten 就像工具机的超市，走的是今天付钱，明天开工的现货模式。但 Erken 的定位是精密加工方案供应商，我们专注在高门槛的航太和军工客户。我们卖的是技术深度和自动化整合力，虽然交期较长，但能保证客户的总持有成本与频度，这在高端市场是无可取代的。从综合诊断来看，虽然我们在军工市场有优势，但面临里拉贬值和量贩对手，我们最迫切的机会是在哪里？机会非常明确，土耳其本土国防工业与无人机产业正呈现爆发性成长。
这类客户对频度的要求极高，正是我们的强项。同时，制造业普遍面临缺工，这将是引发下一波工业 4.0 自动化浪潮的转因。我们的挑战在于如何降低对国外软体的依赖，并在汇率波动中保持灵活的库存与价格策略。近期关于高阶5轴加工机的出口管制传闻很多 ，Erken 准备好应对这些地缘政治风险了吗？这是我们的生存命脉。我们建立了严格的3道闸门内部合规计划。第一是物项分类与数位追踪，严格绑定主轴序号。第二是深度的 KYC 和法律效力声明，防堵任何被欧美制裁的实体。第三是与原厂同步防堵，例如欧美设备内建的 GPS 远端锁机功能。我们绝不妥协于违规转运，因为任何一次违规都可能导致原厂断供的灭菌之灾。随着欧盟第20轮制裁和 SWIFT 阻断，市场环境变得更加恶劣。Erken 的最终战略方向是什么？我们的结论非常明确，合规已是生存根基。我们必须彻底放弃高风险的转口利益，转而固守土耳其本土的合法产业。面对金融隔离导致的交易成本急增，我们与合法银行的紧密合作将成为优势。在动荡的地缘政治环境中，只有合法、透明且具备高技术门槛的代理商，才能赢得原厂和高端客户的长久信任。最后，对于台湾的原厂来说 ，Erken 如何成为他们进入土耳其高阶市场的最佳跳板？我们给台湾原厂3个核心启示：第一，摆脱单纯的价格红海 ，Erken 证实了高阶工程与台湾硬体的成功模式。第二，原厂应深化对欧洲系统，例如 System 3R 的原生支持，降低代理商的2次开发难度。第三，建立敏捷的出口合规通道。只要我们共同维护透明的审查机制，台湾工具机绝对有能力在土耳其的高端市场与欧洲品牌平起平坐。